今天呢，咱们来探讨一下，就是吃油腻的食物过多，会容易得胆结石吗？那么油腻的食物啊，大家都知道这个含胆固醇较多啊，那么吃的太多呢，它会影响胆汁酸啊、胆固醇，还有这个卵磷脂啊以及钙盐的平衡啊，容易患胆结石。另外呢，我们说这个进食糖类的食物过多呢，同样也可以转化为脂肪啊，导致这个胆汁中的这个胆固醇。这个分泌过多啊，也容易形成这个结石。我们吃任何食物啊，都不能走极端。油脂食物啊，也是一样啊，吃过多肯定不好啊，但是不吃呢，也有一定的这个不利的因素。咱们说不说这个不吃油腻食物啊，可能造成这个营养的这个失衡障碍啊。那么我们说这个不吃油腻食物啊，不仅呢不能这个防止啊，相反有的时候呢，也会促进这个结石的形成。啊，这主要是因为呢，就是胆囊的规律性这个排空啊，是防止胆结石啊形成的一个重要机制。那么胆囊收缩啊，主要是依靠胆囊收缩素啊。那么进食一些脂类食物啊，它进入这个十二指肠之后呢，可以促进啊更多的胆囊收缩素啊释放啊，从而呢防止这个结石的形成。所以我们说啊，这个吃过多的脂类食物啊，容易得胆结石啊。但是不吃啊，这时候我们长期的有些人这个吃素，他也有啊患胆结石的风险啊。所以我们这个任何食物啊，就是适当啊，不要过多啊，也不能说一点也不吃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